吃的不多，一碗刚好。要想颜值身材好，晚上整点小烧烤。下去不就2盒调味小鸡翅？啊，差不多是我差。我流了，还有嘞，烤眼镜到50串左右，我都是抢的最多的了，抢了一把烤牛肉。我最爱吃腰子了，腰子刺没？没有刺啊，没有刺腰子。好鱼柳就是好香，大份纯牛肚。这顿肉餐怎么样？感觉好大，牛肉完是肥的部分好吃，我爱吃肥肉，好香，一咬就下去，油脂直接爆开了。念景忙最更忙，一口腰子一口蒜。腰子好新鲜呀！他们家会纯鲜肉，有好多家烧烤鸡腿骨吃着一股冻肉解化之后那个腥味儿，都不用咬，嘴唇一抿，鱼肉就化了。这比我3天的量了，我去，我吃的这一点点。把芝麻酱闻着就香。陕西美食拍习惯，感觉吃啥都得跑编制。之前还有人说我是坏人，给粉丝推荐坊上的东西，说坊上东西都可贵了。你看他们家贵吗？再喝口热乎的鸡蛋醪子。啊，醪子我想再加一次。做完再加。肉筋好吃，烤腰子好吃，肉都好吃。这啥？推荐这个，哎呀，这么大一串肉，小刺儿都没有。下去不就2盒调味小鸡翅？哥，这个喝了1个，这个喝了2个，还有2碗，还有2碗醪子。铁扇公主，难捏难捏。